睡觉打鼾这件事一定不要轻视，严重的话还会出现呼吸暂停猝死。刷到一位医生的科普视频，不少人夜里睡着睡着就意外离世，根源大多和睡眠呼吸暂停脱不了关系。第一个，他缺氧，他晚上睡觉解决不了他缺氧的问题，长时间的这种缺氧状态下，容易诱发心脏和脑子的疾病。很多人只当打呼噜是睡得沉的表现，根本没有意识到这是身体发出的危险信号。长时间的打鼾和呼吸暂停非常容易导致猝死，所以打鼾、呼吸暂停一定要用呼吸机，用了以后就不打呼噜了，睡眠质量都好了。长期打鼾对身体的伤害很大，长期打鼾、呼吸暂停，大脑缺氧，血氧饱和度低，还会导致体重高、血压高，并且这10类人最容易被睡眠呼吸暂停盯上：男性、中老年、体重超标、颈围粗、长期烟酒、鼻咽结构异常、家族遗传、三高人群、药物依赖者、慢性病患者。当子女的要是发现爸妈睡觉有这种呼吸暂停的情况，一定要尽早干预、早就医，让他们睡一个安稳觉。